那看到的是刚刚我们有已经提到的关键符文的部分，上半部选择在上墙。反进来了，遇到了，两边打野碰头，雀巢赶快先撤退。这边先吃一个。而且其实他第一场是自己玩禁爪，然后敌方拿特朗德，第二场现在这一场的话是相反过来。如果角色互换都可以这样的话，就很明显。哎，中路这波交火，直接烈焰冲击往上，这个点燃，直接烫死，而且凯旋的效果交闪现。 哇，魔狼狂热还是强收掉了挖口的兵很多，过来吧，get，get吗？get，要get呢，往前压，这边有缓到喽，魔狼狂热再咬，哇，挖口刚刚也是摸了一下自己的头啊，知道自己不甘贪那只兵的，走得太过趋前，还是很勇敢往前打，因为右半边夜夜过来 cover 了。这边的话，护剑化形直接下了，可惜暗影禁锢没有框到人，继续往左下角的方向走，安全撤退，这一点他动不了，如果他不能动的话，来看看这一波。 哇，无暇重任一，没事，我刚刚说的都是假的，直接贴，中路的位置，护剑化形正面再贴，好换，这边猎人冲直接再冲了一出来，这边的话交闪现，雀巢想要继续追，闪现重击，这边的话有撞到人，但无暇重任没办法留到人，这边他主动要开，敌人作战直接套 ，TP 也亮了。 这么好，反倒人家家里还可以没事。喂，这边会变成一个三打三的局哦，先把球我给打掉了。交闪现，无动剑士继续拉，这边也跟着闪，因为夜夜在这里啊，被顶了起来以后，无暇重任再晕一个。后面烈焰冲击搭配的是雀巢的伤害，带兵线搭配着队友应该是可以推开这个中路外塔的。看能不能守中二塔吧，看慢慢推哦，不推没事。路来了，下半部套了边缘作战，这个是什么？直接过来，无暇重任没办法留到人。 护剑化形撒了TP亮了，这边不去密武稍微抵耐掉一些伤害，但最终还是扛不住。敌人是两个人一起上前，Steve交了 TP 下来以后，就连 Ersu 也到场了。对，看有往上半部直接撤，剩有大招之后，这游戏多好打。嗯，就是飞下来就是直接给你一套啊，对，就是二打一。塔龙直接带人过来，我拿到影子爪爪到。 灵魂拷问在下，法洛斯，左半边，法洛斯，哇，直接变成对方的攻击目标，交闪现先撤了，右半边召唤火元素电掉过来，凯能直接开电，电掉了摩甘娜，小安现在画魔力降生，继续往左边追击，收掉法洛斯，下半波的话，金爪也倒了，哇，小安这边要 carry 战局吗？终于扭掉了，继续追，哇，那二叔回身这个手里剑成功的收掉了斯温，下半部是雀巢开始追着凯文打。 我这个红 buff 流最后一咬咬掉了这颗人头，是足够的。主要是这边一开始直接很果断一抓二嘛，抓完之后这个一空蛮废的，但好，这个就是护剑化石，毕竟本来就一打二啦。我觉得你本来就难活，即便你晕到，你应该也很难活。对，那后续两边其实我觉得凯能应该要断 TP 推上塔，这一波HK就会变得很优，因为 HQ 在吊人的情况下不会主动去开龙。 你可以很轻松的把三个塔分推掉。好，那你下来了之后，后续第二波法洛斯竟然想要当一个主动开战箭头，他这边绑到摩甘娜之后 ，A 了几下直接进化往上闪，拉掉之后，那凯能这边直接电三个，但是斯温的时候，这个影响力还是很大的，配合就是 Zip 这个直接一撞四。 他在很远的地方跟四个人分很散，但他还是穿了四个人。那这个小团其实，小安这边为了把法洛斯斩杀下来，把阿开掉。虽然这边玩得很漂亮，但这个凯门终究是一只 AD 凯门，他终究还是 A 不去密武，先抵耐掉一些伤害，但是马上被隐形给留住。护剑化形这个时候撒出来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挖口倒下，看吧，刚刚下路就说有没有晕到，其实哦，哇，这么硬的吗？这一波也倒了，这是两个射手一起往前，两边都崩了，打在你脸上啊。这个是不是要被流到了呢？流到了，草丛里面有眼睛，流到人，回身的话，如果这样是被中掉的话，局势会打你。哇，这边框到了，拉回来影子爪继续强留，导师被绑住了，赶快先跑，要往左边走，导师被绑住两千滴的血线，这边重击拼抢，哇，没有中到啊，法洛斯成功的吃到这条巴龙，而且回身。 想要继续留人，虽然导师倒下了，但是很关键的一件事情，特别是这条巴龙，我们看到中路直接召唤火元素了，顶过来顶到了法洛斯，法洛斯直接交闪现往下走，这进化也是秒解啊，马上撤了，这个撤退也撤退的太美了，下半部的话，抓准了机会顶起来了。
但看起来有没有办法留到人？是另外一个问题。召唤火人术就是要强留你，二叔加三千还是被顶到了。来了，一套雷霆风暴也开了，起码有逼出了一个凯文的大绝，好难抓。真的太难抓了，但是另外一边有伊瑞利亚，你没有闪现 ，Unify 被抓到了，也不会因为哎中路的位置被助了一个闪现，连锁有绑到，朝凤直接朝出去了，这边的位置伊瑞利亚选择进场，瞬间的话法洛斯被秒掉了，砍出来，后面的话法洛斯先被秒掉，伊瑞利亚继续往前开砍，哇砍着砍着他还没有倒啊，这个无暇重刃再留住了，近爪挖口开秀。 这边顶出来没办法留到人，但没关系，他已经帮队伍做了太多事情了，带走法洛斯，带走近爪，现在要来吃这条巴龙。我觉得这一波应该开战最厉害的应该是我们的导师血草，他直接一注，就先把法洛斯的闪现注出来，后续再配合其他队友的进场，应该连开战箭头的二耳都还没有到，就已经变成这样，但是在搞哦要拼中吗？是要拼中吗？希尔是有重疾的。 2700来了，重疾拼抢，他中走了，希尔，哇哦，啊18级，18级的重疾就是比你14级的还要痛很多啊，套装备就把你拍死在地上了，哇，特朗德这个时候就算住出来也没有用，Nesty 这边先，哇，伊瑞利亚进场，不够，怎样喘息，拖了很长的时间，一结束以后，这个伤害炸出来，哇，没办法收掉任何一个人啊，反而自己先倒下以后，就连同伊瑞利亚也被收掉了，后面希尔再带走 H 最后一名成员打出 Ace 结束比赛，没想到是这样的结局，我们刚才已经看到 AHQ 已经很顽强的发挥他们的团战能力，硬生生的再把法洛斯抓掉一次，硬是打回来，但最后还是没有办法阻止掉在巴龙的地方，还是。 差了那么一点。游戏时间36分钟30秒左右，我们要恭喜 HKA 成功的挺住压力，偷到那条巴龙，进一步的靠着 Ace 结束游戏。哦，这个真的是哦，教练直接上来报一个。哇，这个重疾工程一定要报一下。没有中到这个还真的不会赢哎，哇，这个好关键啊这波。 当然，如果被这边 H 掌握到巴龙，可能以他们目前的优势量，还可以再打再拖，然后后面的话再来结束比赛。但是只要是他偷到了，基本上游戏 H Q 只要吃到巴龙，我们就不用怕分推，我们中路一波，看你 A D 凯能力还是我二撞的好，直接来一波看打成什么样子。但是。 没吃到。如果你的巴龙是 HKA 被偷，就是偷走的话，那又要回到就是几分钟前的局面了。哇，今天这个 BO3 的系列赛哦，奶哥偷一条巴龙，现在的话连中路Seal也可以偷一条巴龙。但这两场掉巴龙的团，我觉得都反映出一模一样的一个重点：没人去照顾。你有没有想办法阻止？ 让那个拿重疾的人下来这件事情，是。如果你有做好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不一样，至少不会是真的就是让人家翻下来、闪下来就真的把龙抢走了。对，要恭喜 HKA 啊！其实我觉得这三场比赛里面的话 ，HKA 真的给我们看到了他们队伍对于这种拿到优势，特别是带着巴龙的时候，他们扩张优势能力是非常非常强的。两波巴龙，包含到最后那一波结束比赛的话，其实都。